我不是不给你喝，我是为了让你控制点水。我把这饮料喝完了，你就不行了，你知道不？你得好好控制，为了你好，我都是为了你好。你说你还存水，还拎高，忍住啊！天太热了，这谁能忍住啊？咱说呀，这谁能忍住啊？你坚持一会儿啊！你也知道我这小胃，马上就喝了了啊！你拉倒吧！干啥？你干啥？你干嘛呀？我就调度数，我调低了。我就不热了，我心里就不燥了。咱说这大夏天，谁能忍住不喝水呀？这回妥了，啊，16.5度，哥们儿，我就是吹，我就能控制住水了。妈呀，太冷了，这也。那没办法了，那我顾及不到你了啊。咱就说，你就多理理我得了。那不行，我得赶紧走。啊，那你赶紧进屋吧，赶紧进屋，我肯定控制，你别管我了。1小时以后。哎呀妈呀，太冷了，还16.5度呢！你干啥呢？你也知道冷？干啥呢？你不是控控水吗？你怎么还喝上水呢？喝点热水，暖和暖和吧。哎呀！